病人情况怎么样？颈静脉怒流，面色发黑，血压掉得很快。夹层破了，紧急建立体外循环，给肝素，必须在5分钟之内建立体外循环。股动脉插管，提刀，否则病人的脑部会出现不可逆转的损伤。电锯，扩胸器。 2分50秒。大出血，吸引器，回收血液，血压下降，找到出血点3分40秒。开体外循环，血压降至临界点。 4分01秒。昨天晚上啊就不该吃那个芒果，夜班居然站了一晚上，我脚都肿成馒头了。关芒果什么事儿啊？芒果摘一个芒字，他呀得罪了夜班食神。那按你这么说，值夜班就只能吃咸鱼了？副市长，咸鱼太贵，只要别约成大出血和停心跳的，就是每天吃咸菜为之子。就你迷信。副市长，你说他能坚持多久啊？ 在由男医生统治的安和济生医院心脏外科，唐佳瑜是有史以来第1位女主任。自她空降以来，院内便议论纷纷，什么闲言碎语都有。不仅如此，分给她的4名下属，也都是心外科的麻烦人物。 欣然，来吃早饭了。你看，妈给你买了你最爱吃的荠菜馅馄饨，趁热吃啊。哟，烫着没有？没事没事。妈总是笨手笨脚。欣然，哎，廖主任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胸口还疼不疼？不疼了。什么时候做手术啊？这么住着浪费钱。这孩子。廖主任，我们确实等得挺着急的。这宋主任到底什么时候能给欣然做手术？我们可是冲着他的名气来的。宋主任最近确实很忙，不过欣然也没在急性发作期。你放心，如果能安排手术啊，我们会尽快安排的。好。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跟你说，手术要分2次，费用不低。我已经把房子卖了。 只要能救我闺女，钱不是问题。欣然啊，你好好休息啊。哎，对了，廖主任，这又开了2张检查的单子，您给看看，是今天要做吗？检查不是我开的呀，你们开的？我开的。主动脉夹层，病情随时会出现变化，需要最新的检查结果才能做出最准确的判断。您是？这是我们医院新来的。 唐佳瑜，唐主任管我们整个心脏中心。唐主任，我姓唐，今后是骆欣然的医生。哎，廖主任，跟我手下的人交接一下吧。什么意思啊？不好意思，借过一下。感觉怎么样？刚问过了。老秦，什么情况？这你还没看出来啊？上面旨意重新分配病人了。 等会儿，这什么情况啊？病人是冲着宋主任来的，你这样合适吗？廖主任，这是病房，
有什么事儿我们回办公室说。来，欣然，我们走。2只手同时握我的手，用力握。欣然，用力。左手的力道比右手弱。这种情况有多久了？昨天洗澡扭到了，没事儿。把2只手同时举起来，我看一下。欣然，配合。举起来。廖小波是我的得力干将，骂他就等于打我的脸，这是杀鸡儆猴。不由外人做中心主任，这实在心不痛。周峰，我可好心提醒你啊，已经激起民愤了，现在换人还来得及。换谁啊？换你吗？又不是没试过。你做代理主任3个月，连着3起手术后并发症。宋宝德，那3封投诉信还在我桌上呢，你要看吗？心脏手术并发症本来就不能完全避免，是概率问题。我在安河辛辛苦苦像老黄牛一样干了20年，他从国外回来，1天活没干就取我而代之，你说我这面子往哪儿搁呀？啊？你呀，想太多了。唐佳瑜是科梅德医疗中心炙手可热的外科明星，我们安河心外需要这样的手术强人来压阵。你擅长的是科研和论文，这大家都知道。还有，今天我重新分配病人，那也是为你好。骆欣然的父亲3年前马泛综合征猝死，那是遗传病，现在轮到他女儿。还有记者要报道这件事情，像这种容易引发社会热议的弊案，万一你失手了，对你的损害不更大吗？再说，你做的还少吗？你看看你给他找的那4个手下，哪个是省油的灯？她是我前女友的事儿，你也敢编？行了，别狡辩了。我和她的关系，我跟院长已经汇报了，医务处也有备案，所以，我丑话说在前头，如果有人在背后搞小动作，我绝对不会袖手旁观。那既然如此，您就先看看这份东西，然后再决定要不要袖手旁观。谁啊？等一下。进来吧。唐主任。啊。骆欣然的检查结果电脑上现在已经可以看了。嗯。这个办公室以前是宋主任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他的风格。哦，刚才我大概看了一下，跟刚收入院的时候变化不大。这手术是不是不用急着安排？正好相反，帮我约下明天一早的手术室。David 的手术加全主动脉置换。全主动脉啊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没事，我先走了啊。宋主任，我跟你汇报一下，骆欣然明天手术，戴维加全主动脉置换。你说我们安和医院怎么堕落成今天这个样子？什么意思啊？副院长的前女友堂而皇之的成了心脏中心的头。哎，你说这院长和医务处也不管管，是不是没王法了呢？谁说不是呢？啊，不过那个前女友吧，那毕竟是个过去式。也许现在唐主任和刘院是清白的。你到底站哪边啊？老孟，这有什么站不站边的？我只是发表一下个人想法，最终我还是跟大家站在一起嘛。哎，行，你坐，来。哎，这女的来路不简单呀，不到40岁就混到这么个位子上。要说这事儿没猫腻，我还真不太相信。你说这要是个女院长该多好，我也不至于这么一大把年纪了，还是个副主任医师。老秦，这事儿你就别多想了。
有女院长也不会给你升职的。就是，我看不降职就不错了。为什么呀？我女人缘很好的呀，不信问我前妻。哪任前妻啊？哎，不带损人的啊。龙龙的意思是什么呢？是问让你净身出户那个，还是和你打到派出所那个？还是卖车那个？哎，对，卖车那个。这，老秦，毕竟你的前妻有点多嘛。各位老师，唐主任让我通知大家明天手术，单位加全主动脉置换。这女的是不是疯了呀？哎，这国内也没几个人能做这样的手术。对呀，当时我都惊呆了。就这种传说中的术士，就在网上的视频里见过那么几个而已。我看他这是有点故意卖弄的。你们看着，这手术未必做得成。别忘了，宋宝德手里还有个杀手锏呢。叶主任，神外崔主任给我们手术。